仅靠一道铁板包菜炒肉，便养活了一整家店，而且一火就是60年。这家位于日本福冈的传奇老店，每天消耗上百斤有机包菜，现切现炒。老板日复一日的翻炒与操练，令其成为当之无愧的包菜炒肉仙人。今天，我们就钻进这家烟熏火燎的后厨，看看这全福冈最野的包菜炒肉到底藏着什么狠活。清晨，店员小哥准时回到店铺，将整箱的新鲜包菜扛进屋里。案板前，小哥拿起一把菜刀，对着包菜底部利落转一圈，精准剜掉硬邦邦的菜根，掏出一个空洞。接着手起刀落，将包菜分解成粗广的大块。整个砍瓜切菜的过程，刀刀精准而利落，完美诠释了肌肉记忆的默契配合。不出一会儿，案板上的包菜就已经堆成了一座小山。切好的包菜块被大把的塞进大号塑料袋中，并靠在炉灶边上，方便店员小哥随时抓取。炒菜用的猪肉也是大有讲究，只取猪身上最具韧性的护心肉，切成拇指大小的肉块。它的质地瘦而不柴，弹而不硬，是熬出浓烈原汁猪油的绝佳好料。旁边包好的生大蒜被塞进破壁机里，疯狂搅碎成辛辣刺鼻的纯粹蒜泥，随时准备下锅。猛火开炒前，旁边那锅味增汤的准备也不容马虎。将发酵好的大酱放进高汤大锅里，拿起打蛋器快速搅化。10几个红黑相间的小碗一字排开，碗底提前撒上一把翠绿的小葱花，热汤一浇，一股浓郁的酱香混着鲜甜便扑面而来。随着时针指向饭点，厨房里的气氛也变得愈发火热。大厨抡起烧得发黑的大铁锅，带筋带肉的护心肉直接砸进锅底，伴随着剧烈的滋啦声，高温迅速锁住内里的鲜嫩，底部的脂肪被烈火逼出，化作一滩透亮的猪油。此时大厨抓起粗盐撒入，再加入几勺打碎的纯蒜泥，兑进猪油里爆香。整个过程都要保持大火，把肉的香气和风味全数逼出。当蒜味达到顶峰时，大厨回过身，直接从身后的超大塑料袋里徒手抓起几大把切好的包菜，一股脑全塞入锅中。接着拿起锅铲进入疯狂的爆炒。大厨凭借着过硬的煸炒技能和臂力，将满满一锅的肉菜翻腾得起落有序。包菜在猪油反复煸炒下脱水变软，但菜梗依旧保持着干香脆嫩，可见小火的功底足够扎实。像这样的翻炒手势，他每天都得重复个上千回。另一边，10几个厚实的生铁盘早已在明火上烧得滚烫。大厨铲起这锅滴着油水的包菜炒肉扣上去，铁盘的高温把菜的香气进一步激发，装填上独一无二的锅气。端上桌，配上一碗顶着黄萝卜的白米饭。在这里吃饭有一个全福冈人都懂的仪式，食客会先拿起桌上的小木棍垫在铁盘的一端，铁盘一倾斜，猪油和蔬菜渗出的鲜甜汁水全聚拢在低洼的一侧。接着挖出一大坨红褐色的秘制腥味噌，兑进油水里搅化，夹起一块沾满锅气的烫嘴包菜，裹满蒜汁味料的嫩弹护心肉，越嚼越上劲。配上专属的辣酱一起吃，美味瞬间再翻上1倍。只需800日元就能换来这一身大汗淋漓的痛快。屏幕前的你，敢不敢来这里连干3碗大米饭呢？